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今天来看一台宏基笔记型电脑的维修。它这个有两个问题，我们先看第一个问题，这个角度上其实看不太出来哦。实际上，我这边看到是这里这一块稍微有一点突出，它很有可能是里面的电池膨胀了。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这台笔电它的有第二颗硬碟，传统硬碟是故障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拆出来。哦，那它主系统是固态硬碟，那是没有问题的，系统重整就可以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台，其实这一台是算轻薄的。哦，你看它这边都是特别薄，荧幕也是特别薄。哦，这电源输入 micro SD 卡有一个USB 3开关机在这边，音效输入输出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边，这个是电脑锁，然后这个是网卡，然后这是大的 SD 卡，一个 HDMI 输出，然后这一个是这个界面我不知道，这个应该是 Micro DP 吧？那我 Micro DP 的一个界面，然后这个 USB 3.0 Type C， 该有的界面全部通通都有。好，那这一台我们看一下型号，型号在这个地方，哦，它是 T6410-G4，这一台电脑是2020年6月份的时候组装的。那我们现在开始来做拆解。这一台的问题其实不大啦，最主要就是电池膨胀嘛。但因为电池目前还可以用，我跟客户沟通的结果就是，目前电池的膨胀还不会造成键盘有输入不良的问题，所以解决方案就是等电池再膨胀一点哦，真的故障了，或者是键盘已经压迫到会自动触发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就要做拆卸或者更换电池的动作。那目前没有，就先这样哦。然后它有一颗是 M.2 固态硬碟，有一颗是2.5寸的1TB 传统硬碟，1TB 传统硬碟那个已经吃龟损坏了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把传统硬碟拆出来，然后这个 M.2 硬碟这个系统碟它本身就是系统有故障，所以我们之后会帮它做资料重整。它现在这种新款的笔电，我觉得设计有优化。怎么说？你看它这个螺丝哦，它现在全部的螺丝几乎都是一样的，所以我拆出来也不用做说位置排列哦。它只有一个螺丝是不一样的，就是这个。你看它这里有一个小图案哦，就是它是固定里面的键盘的一个螺丝，就这个螺丝比较粗一点，其他螺丝都一模一样，所以不会有长短螺丝的问题。以前啊，你这个长短螺丝你如果没有注意的话，有可能你把长螺丝锁在短螺丝的位置，有可能会贯穿里面的一些零件或基板或者是键盘，会有其他的一些问题。我刚一直在拆哦，然后都一直拆不成功嘛。原来它这里有一个暗锁，研究了好久才研究出来，就是在这里。你看它在这里，它这里里面没有螺丝嘛？你看它这里有一个小图示，你必须要用这种小支的这个，你从这边稍微用力刺一下，刺一下之后，它这个键盘哦就稍微翘起来，翘起来之后，你就拿
拿这个塑胶片顺着这个周围把它刮开就可以了。刮开之后它就起来。然后这个要注意哦，一定要很注意这个线，看到没？哦，你必须先把这个卡榫，这个卡榫要把它先放松，然后这个线才能拉起来。要注意哦，千万不要硬拉哦。然后确定卡榫放松了，这样子就可以拿起来，对吧？之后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里就是还有一些隐藏螺丝。这个隐藏螺丝你不拆开的话是没有办法把后面的盖子拆起来的。这里一颗哦，我跟你讲哦，它这个机器比较新，其实在网络上，我在 Google 跟 YouTube 我都搜寻了，它没有这一台型号的拆解。那我今天拍的这一部影片，这样各位看就知道说，以后你如果遇到这一个型号的，它就是要这样拆解。哦，你要不知道的硬搬的话，就整个笔电会搬到坏掉。哦，这部分要记住。这样子应该就可以轻松拆下了。你看，我们来看一下内部。下，好，它这个地方的话，散热风扇在这边，然后有2个可以插记忆体的部分，所以它这里可以再扩充。M.2 的固态硬碟已经装在这边了，它上面还有一个散热叶片。哦，网卡的部分在这个地方，电池小小的。它为什么电池要做这么小？因为它这里又多了一个传统硬碟。刚刚我们还没拆解的时候，我们不是说键盘的这个地方有一点鼓鼓的吗？稍微看起来这地方是稍微有一点凸出来，可是这个你对应到下面，它是在这个地方，所以跟电池是没有关系，电池也很平整，它并没有肿起来，所以它这个有可能是本身它这里有一点瑕疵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反正键盘的这个地方会稍微有一点鼓起来。那我这个影片再拍给客户看就可以了。这个是现在要补充的地方。现在来看一下这一台笔电，系统我已经重整好了。来看一下这一台电脑的配置哦。好 ，CPU 的部分是 i3第10代的哦，型号是10110U， 时脉是2.1。那平常你如果把效能调高的话，我看一下，那大概是可以跑到3.9左右，几乎可以超频2倍的效能，所以效能来说是不错的哦。核心数2，逻辑处理器4 ，L1 快取128KB，L2 快取512KB，L3 快取4MB。记忆体呢是 DDR4 8GB， 固态硬碟 WDC 的这个厂牌，然后是256GB 的记忆体 ，WiFi 是 WiFi AC， 内显 Intel 显示这个没有独显，所以这一台的定位是文书商务机。好，那客户的问题就彻底解决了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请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